台韩名导对谈影视未来，他盼合作王大陆，桂纶镁。被韩国影坛视为改变韩国电影模式的姜帝圭导演，3月31日在高雄举行历史显影台湾与韩国历史改编电影论坛，除了与台湾金奖导演杨雅哲畅谈影视未来，也希望未来有机会能与桂纶镁、王大陆合作。首次造访高雄的姜帝圭过去曾私下到台湾旅游两次，只因想找到童年的味道。原来小时候家附近住了许多华人，当时以为都是中国人或香港人，后来才知道原来是台侨。他坦言，来台湾时吃到的炸酱面和我记忆中童年吃过的味道一模一样，吃一口就让我想起小时候。但他表示，韩国炸酱面使用特殊的韩式春酱，口味特殊且偏重，和台湾炸酱面味道不同。姜帝圭执导跨国合作的《登陆之日》时，曾与中国女星范冰冰合作，但回想当时，他却有些抱歉，因制作费很高，未在中国也能上映，所以才找范冰冰。但他饰演的角色不太重要，所以每次拍戏时，他都会拜托我不要让他这么快死掉。他也坦言，如果重新来过，绝对不会这样对待范冰冰。